什么周润发会轻功？什么周润发可以踩在鸡蛋上面，然后用筷子射穿铁板？真的还是假的啊？经典时刻带你去看看。经典时刻，经典就是流行。经典时刻与你分享精彩的每一刻。我是你的 DJ 废平。好，今天我们的经典时刻呢，要跟大家一起来分享到的就是1983年香港无线电视台 TVB 的龙凤呈祥贺台庆的节目片段。这是当年很年轻的周润发发哥，他要踩在好几层堆叠起来的鸡蛋，因为他有练轻功，他要踩在鸡蛋上面一层又一层的踩上去，然后呢手上拿着筷子，然后前面有铁板他要站在这个鸡蛋上面，然后呢保持身体的平衡，然后用筷子把铁板射破，就是筷子要插到铁板里面。哇，这不是马戏团里面的表演吗？周润发大哥这么的厉害吗？来，赶快让我们回到1983年香港无线电视台当时的这个所谓的台庆啊，龙凤呈祥 TVB 贺台庆，这些台庆当中的表演节目也好，或者是歌曲也好，都是精心设计的。周润发要为大家来表演这些特技般的武功。我们现在就把现场来到了1983年香港无线电视台 TVB 龙凤呈祥贺台庆周润发的桥段。经典时刻，你准備好了嗎？開始咯！發仔，係準備好未？準備好晒。嗱，而家咧迪波拉就話咧要驗一驗。我哋希望佢睇睇啦。而家咧就有呢度你數數啦，1、2、3、4、5、6、7、8、9、10，最高呢度咧就10層雞蛋。最鬼真喎！呢度有2、4、6、8層，呢度8層。呢度係2、4、6層，由6層係踩到上8層，8層踩到上10層，喺10層鋪街上，然之後咧揮筷子，係咪咁？係，冇錯。阿邊個你要試試啲筷子俾人知道嗰種塊板好難入，俾隻筷子我。呢啲咧就係鐵板嚟嘅。2針。因為呢鐵板嚟講又好容易穿嘅啫。底面都有喎。好容易穿嘅啫。嗱，證明啦，穿唔到，佢咧又要企喺上邊咧就係咁樣啦。驗一驗啊！我哋今日真係好唔信我喎。唔緊要，我哋等睇你嘅表演。俾多啲挑戰你。好，我限你3分鐘時間上到第10層，唔准你咁耐啊！係咪啊？係。3分鐘。即刻開始未？限你啊！可以開始未？好，開始。嚟，俾啲信心，快仔。哦，運氣，開始。火未啊？得啦。不過真係一隻都冇爛到喎。一陣間慢慢再驗，而家未完成啊。頭先阿4哥嘅要求㗎嚇。好啦，大家睇住。
穿咗噶啦，筷子已經穿咗鐵板，睇唔到啊？但係可惜咧就係個筷子斷埋咧，個貝齒食唔住塊鐵板，又係穿咗。發仔吸啖氣，定啲嚟。3個窿都係穿咗喎。4個窿都係穿咗，睇睇個位置先。校好位。呢個吧。5隻筷子窿啊，唔係塊鐵板窿。好。好啦，邊個已經好攰㗎啦！你留筆，你要俾翻啲氣力我慢翻來飲埋支汽水先好嘛？我就想已經唔俾你喐嘅，你嗱飲。我已經好震，係因為啲雞蛋咧，我驚分分鐘解爛。已經係有少少耐力灌住喺腳度，爛咗2-3隻到啦。因為不過我仲要對唔住啊，冇個攰埋呢陣都要表演埋最後一幕。唔該開汽水嗰個唔使汽水做咩？汽水開嘅。開汽水筷子睇嘅，睇住啊！睇住。我又我呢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经典时刻，经典就是流行。希望我们今天的影片能够呢唤起大家很多心理深处的一些记忆跟回忆哦。感谢你的收听还有收看，不要忘记了帮废平来分享一下。如果你喜欢我们短影片、短视频的话，怎么样分享呢？在我们的 YT 频道搜寻音乐好朋友金曲音乐吧，帮我们订阅，然后呢把小铃铛通知全部打开，分享给你所有你的通讯录里面的好朋友。开玩笑的，分享3个就好了，分享再分享。感谢大家今天的收听还有收看，最后祝福大家平安喜乐，我们下次见，拜拜。